虽然他的婚姻最后惨败，但是如果他没有胆量以及见识去经营这个茶厂生意的话，可能他的结局就会变成许幻山遇上绿茶婊，烟花公司出事，最后顾家提出离婚，一无所有。Hello， 大家好，我是 Cindy， 我终于看完《30而已》这出戏了。看完了过后呢，其实我有很多的感触，因为其实我也快要接近30岁了。我觉得我从这部戏呢，也看到了很多某个部分的自己，真的是很迫不及待跟你分享一下我从这出剧当中的3位女主角，我学到的6件事情。那这期影片我会先从小晴说起，再到曼妮，然后最后再到顾佳。其实我从这3位女主角的身上看到我自己的影子，因为我觉得这出剧很厉害的地方是在于每一位女主角都代表了我们自己的某一部分。那么我们就先从小晴说起吧。其实小晴她代表的就是不愿面对问题的自己。可能你害怕做错决定，所以你一直不敢做决定，所以你会逃避问题。但是我们套一句很老套的话来说，如果你没有做错决定的话，你怎么知道你下一个决定是正确的还是错误的呢？人生很多的决定都是没有对跟错的，它从来就不是一个选择题。就像如果你不想读大学，你想要未婚先孕，选择一个跟你科系完全没有关系的工作，学某一个乐器，这些完全都没有对错，它是一道填充题。你在填充的答案呢，是适合你自己，跟从你自己内心的哦。重点是你做好决定之前，你是不是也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去承担那些后果呢？意思是说，你做了决定之后，如果真的问题产生的话，你能不能够用平常心去面对、解决那个问题，而不是逃避他们呢？其实我也是有一段逃避问题的过去，花了8年的时间一直在逃避我的忧郁症，一直把错呢都怪在别人的身上。但是让我改变的契机点呢，就是当我领悟到这一句，我宁愿自己先对自己狠，也不要现实对我狠，因为那会让我看起来更加的狼狈。我想患上轻度忧郁症的时候呢，我都会很疯狂、很盲目的追求完美，因为我会认为如果我做到完美的话呢，我的人生就会是100分的。可是，其实内心深处的我知道，我追求完美真正的原因是因为我害怕被批评，我害怕被别人说闲话，我会甚至把我自己吊起来卖，制造距离感，为了要逃避那个被批评了过后，被迫要承认我不是完美的那个自己。现实其实会在我们成长的时候给了我们很多的难题，让我们发现了我们的不足。而在我们发现这些难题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有一条分岔路，就是我们可以选择逃避，或者是我们可以选择面对，然后解决这个问题。厉害解决问题的人不是天生就是解决问题的高手，他们只是前后后经历了很多成功以及失败的例子罢了。如果你能够做到接受自己的不完美的话呢，你才能够有能力轻松的、零负担的做到下一点哦。像顾佳讲的，其实生活呢是80% 的平淡，20% 的大起大落，而那80% 的平淡呢，就在于你自己怎样去经营你的生活。你可以把那80% 想成是你自己人生的主导权，你有完全的自由去做你自己想要做的东西，也不会有人阻止你怎么样子去经营你这个80%。你可以用这80% 去学会怎么经营你的生活，怎么提升你的智慧，学习结交好的朋友，管理你的情绪，计划你下个月、下个季度、下一年的目标，或者你也可以用这80% 的时间每天追剧、抱怨、消极，其实这完全是你的选择。当然，你是否有能力去过好自己的日子的秘诀，不是在于你拥有多少别人没有的东西，而是在于你有没有勇气去追求你自己的内心。不然等到时间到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越活越痛苦，因为你只是在按照别人的标准、别人的期望去过生活罢了。到最后可能会发现自己浪费了很多的时间，然后一无所有。接下来我们就说说王曼妮吧，它代表的是我们现实中的自己，或者也可以说是照妖镜。如果你希望自己的另外一半又高又帅又有钱，对你自己好的话，不如先把你自己打造成那样吧，又美又会赚钱，又懂得过生活，又有智慧又有品味。当你希望你的另一半向你开的要求那么高的话，先问看你自己是不是这样子的人哦。因为如果你不是这样的人，可是你又成功的混进去这样的圈子的话呢，我觉得那一份成功是不会长久的。与其梦想着靠别人去满足你自己内心的欲望，不如踏踏实实的去赚钱。你既不用看别人的脸色，又不会落得一无所有，就像曼妮一样。当你做那样的话呢，我们就离顾佳不远喽。顾佳代表的就是理想中的自己。你可能经历了很多年的忧郁症、焦虑症，一直走不出来，看鸡汤也看到很烦了。
然后也一直觉得自己很倒霉，为什么终于真的是我，而不是你的朋友，也不是你的家人？为什么没有人理解我？但是我觉得看这出剧之后啊，我明白了一点，就是人没有永远的好，也没有永远的不好。人生本来就有起有落，只是看你有没有勇气在你跌倒的时候再度站起来。但是我觉得有勇气站起来的人不多，做到的话，你就会很庆幸你当初拉你自己一把，因为呢，你将会得到别人求之不得的2个礼物。虽然他的婚姻最后惨败，但是如果他没有胆量以及见识经营这个茶厂生意的话，可能他的结局就会变成许幻山遇上绿茶婊，烟花公司出事，最后顾家提出离婚，一无所有。顾家代表的是理想中的自己，因为他不会用手去抓沙子一样，怎么抓都抓不满，到最后搞得自己心很累。因为他明白该发生的事情终究会发生，重要的是呢，他怎么去面对以及抗击这一切。2个前提，第一个就是你有没有顾家的能力去承受那么大，就是说你有顾家的担当吗？第二个是你有没有顾家的勇气去面对这生活的无常呢？因为顾家最后都选择不要再追求他那想象中的完美生活了，他从一个很神采飞扬的全职太太，到最后都变成了一个朴素的单亲妈妈。这就代表了，其实到最后他跟他自己释怀了，因为他不再追求完美，他也理解了完美根本都不存在。如果这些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就帮我点个赞，以及分享给你的朋友吧。那么我们就下期影片见喽，拜拜。